18个。对。为什么大家有宝贝？好，对孩子来讲，这样的书怎么样？这样做游戏。我一开门，佩恩老师，好，谢谢大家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对，它就让你们特别的。对了啦，也不要看啦。所以呢，这个是对那个猫咪它是有好处的。